我就详细的对各位介绍一下，像我们这边呢，我们最前端，我们的这边有一个静止的方式，它是整卷的静止到我们的印表机里面，然后你看它现在在印刷，印刷完呢，它会到这边，然后在印刷过程呢，它纸一样往前带动，带动的时候我们会到我们这边的一个挤粉槽，挤粉槽这边还有一个滚轮，会把我们慢慢的到下面，下方它抖粉抖干净之后，一样到我们这边的烤箱。好，它上完粉之后呢，我们这边有一个烘烤箱，有没有？它这里是有三根加温棒，对，它会经过烘烤，烘烤完之后呢，它就形成结晶，结晶完，我们这边还有一个自动收纸的卷纸筒这样子。